再来看环境部上新的调查发现，讲咱国内有真侪间病院哦，放流水的抗生素超标，包括台南的基美病院、台中的荣总、佮阿东病院等等哦。有专家是真烦恼讲，若抗生素进入饮用水顶这的食物链，会造成咱人哦产生抗药性，未来哦可能就会产生无药通医的超级细菌。身体若无爽快，只要摕健保卡，就会当去厝的附近的医疗院所，互医生看，是真利便。不过，环境部上新的调查发现，讲最近3年来，国内几啊间病院的放流水抗生素明显超标，可能会对环境造成危害。如果呢超过我们管理的建议基准呢，我们会进一步的希望能够采取相关的一个消减措施。环境部表示，从2020年开始，小人刷调查国内医疗院所放流水的情形，包括台南基美病院、高雄医学大学、阿东病院、甲台中荣总等等8间医疗院所，发现病院的放流水验出几啊项超标的抗生素。针对这点，有学者烦恼讲，病院甲放流水排落地下水道，若透过食物链入去到人体内底，可能会变作有抗药性，甚至会产生超级细菌。因为我们的抗生素会给这个细菌一个所谓的这样的一个天择的作用，让它可以选择性很厉害的这个超级的这个抗药性的细菌会留下来。医院的一些相关的放流水的标准要做修改，会纳入这个抗生素的管理，所以我们也会配合环境部这边最后修改出来的法规。为了降低抗生素抗药性对咱国民众的威胁，疾管署强调讲，行政院已经核定国家级防疫一体抗生素抗药性管理的行动计划，会伫明年正式启动。到时会甲卫福部、农业部、甲环境部等等的相关部会，纳入下部会平台共同合作。